你看过这位 Nikocado Avocado 吗？这位知名的吃播网红进行了号称 YouTube 史上最猛的社会实验，震惊了整个欧美网络社群。他到底做了什么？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 Nikocado Avocado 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志奇。这位简称 Nick 的 Nikocado Avocado 呢，本来是靠吃素食、拉小提琴、企划起家的清流系 YouTuber， 可是后来转型成吃播网红，专门在镜头前暴吃各种高热量食物。长期下来 ，Nick 的体重最高超过了160公斤，一度要靠氧气罩呼吸，还多次对着食物崩溃暴走。即便是在搞得很疯的欧美网红圈Nick 也是非常出格的角色，一直都是欧美争议性网红的代表人物。很多人也都批评他是为了流量迷失自己的标准案例。但没有想到 Nick 最近来了一个大反转，忽然宣布说他早就瘦身成功了，这几年的影片都是假的，你各位看戏的才是笑话。这结束了一手再次引爆社群的热议，让 Nick 再次成为舆论的焦点。那今天我们就要来看看Nikocado Avocado 到底是什么人，他到底做了什么？这一场大戏对社会真的有价值吗？不过在开始今天讨论之前，先让我们进行到工商服务时间。不知道怎么样挑选适合的绘本给孩子吗？网络上面满满的绘本书单，你有时间研究吗？别担心盲狗狗人气精选组都帮你选好了。从家长最在意的认识身体界限、情绪教育，到常让家长烦恼的吃蔬菜、看3C 等等的习惯培养，还有深受好评的寻宝游戏本、理财观念等等的热门主题，不但一次拥有10本精选绘本，还有感官游戏和学习卡牌，官网还能够试阅全本，让你放心再购买。盲狗狗人气精选组官网独家68折，输入G77专属折扣码77推荐，还能够再打9折。现在就点击资讯栏连结到官网看看吧。Nick 本名是 Nicholas Perry， 是美国知名的吃播 YouTuber， 他目前拥有6个 YouTube 频道，总订阅数超过了860万。他的影片内容几乎都在吃大量的食物，而且大部分都是高热量的垃圾食物。这种暴饮暴食的风格让他在吃播界闯出了名号，可以说是欧美最红的吃播主之一。不过 Nick 一开始根本没有想要当 YouTuber， 他真正的梦想是要成为小提琴家。Nick 原本大学主修表演艺术，2013年毕业之后搬到了纽约，想要追求自己的音乐梦。但 Nick 搬到了纽约才发现，想要靠音乐出人头地实在太困难了，而且自己好像也不是那块料，所以他慢慢的就放弃了这个音乐梦。不过在这段时间里面 ，Nick 偶然认识了现在的老公，两人一起搬到了哥伦比亚生活。在老公的鼓励之下 ，Nick 开始经营 YouTube。那一开始Nick 的 YouTube 频道呢是围绕在自己的素食生活上面，偶尔也会拉小提琴给观众听。当时呢，在素食圈里面也算是小有名气。但是在这段时间里面呢，他也常抱怨说自己被素食圈的人嫌弃吃的不够素，这些指教呢让他觉得压力非常的大，所以最后决定不玩了，哥要退出素食圈。2016年的9月呢，Nick 把自己以前的影片删光光，宣布自己不再是素食 YouTuber， 转型成为了暴吃系吃播主。在2010年左右呢，吃播类型的影片从韩国发迹，开始逐渐的席卷全世界，而 Nick 也搭上了这股热潮，推出了自己的第一支吃播影片。而在这些前期的影片里面呢 ，Nick 不时也会用前素食者的身份来吸引观众注意，比如说什么素食者第一次吃鸡蛋，10年来第一次吃汉堡等等。而这种计划呢，成功的为他带来了不少的流量，而且Nick还发现了一个流量密码：吃的东西越垃圾，分量越多，观看就特别好。所以他开始越吃越多，食物的热量也越来越高。那当然这个流量密码的代价就是 Nick 的体重开始肉眼可见的暴增。在当吃播网红3年之后呢，他又从70公斤飙升到了135公斤。他还在影片当中表示，自己因为体重太重导致这个肋骨骨折，甚至还需要带着氧气罩呼吸等等。当时虽然很多人劝他减重Nick 都说等到衣服穿不了了或者走不动了就会开始减重，但当他的衣服真的穿不下的时候，他却跑去买了更大的衣服继续吃，让不少的观众看傻了眼。而且除了生理上面的改变，也有观众怀疑Nick 的心理健康可能也产生了变化。Nick 在开始吃播了几年之后呢，常常在影片里面出现歇斯底里的反应，比如用非常夸张可怕的方式吃东西，然后因为食物沾到衣服就开始大哭大叫，或是因为一点小事就跟伴侣打架尖叫。另外他还会说一些感觉神志不清的话，像是呢说听见了耶稣跟他说话，或者说不知道自己为何会变胖，觉得自己身上长的不是脂肪应该只是水之类的等等。那这一次又一次的失常崩溃反应，反而让 Nick 更加成为了观众热议的焦点，流量也不停的成长。
那中间当然也有很多观众担心他的健康状况，尝试劝他不要再暴饮暴食了。但是 Nick 虽然也承认这样的状况很不好，他自己也不想要暴饮暴食，可是这就是他赚钱的方法，好像也只能够这样子继续的吃下去。长久以来呢，很多人都觉得过去的 Nick 早就不在了，现在的 Nick 就是一个靠牺牲健康换流量的失控网红。不只是把它做成了各种迷因图当做笑柄啊小丑来看，很多新闻报道或者解说型的 YouTuber 也把他的故事当成是网红为了流量迷失自己的经典案例。但没有想到最近 Nick 忽然发布影片表示，这假的，你各位才是小丑。2024年9月7日 ，Nick 上传了一部叫做《Two Steps Ahead》的影片，短短几天就超过了4000万的观看。影片里面的 Nick 一夕之间瘦了一大圈整个人的身形恢复到了刚开始拍 YouTube 的样子。而在另外一支影片里面 ，Nick 表示自己其实已经秘密减重110公斤，而这2年来的吃播影片呢，其实都是他事先预录好的。他表示说，他先是透过疯狂的暴吃和演出，把自己变成网络的头号公敌，再反手大减重回到原本的样子。这一切都是他布的大局是他这辈子最伟大的社会实验。这过程当中，他表示自己像是观察蚂蚁的人看着酸民网友不停的在网络上面留言，找攻击对象，找笑柄来满足自己扭曲的欲望。像是很多人会嘲笑攻击他，说他过度的沉迷于流量很扭曲，但Nick表示这些人自己呢也是一样的扭曲，只是他们沉迷成瘾的对象是 YouTuber 跟网络内容。这酸民在嘲笑他的同时呢，其实早就已经深陷于他的表演当中，被他牵着鼻子走。你们才是小丑，我永远比你们快2步，预判了你们的预判。Two steps ahead. I am always two steps ahead. 另外还有人发现，其实早在几年前 Nick 就已经有在预告这个计划。在几年前的一支影片里面呢，减重前的 Nick 说的台词跟现在的 Nick 完全一模一样，但是当时大家只是把它当作笑柄，没有人认真的看待。Two steps ahead. I am always two steps ahead. 这个大逆转当然让整个社群都大震撼出现了很多不同的讨论。Nick 的影片出来之后呢，有不少人都表示这个逆转实在太强了，被打脸的心服口服。看到 Nick 成功瘦身也很为他开心，但也有人批评说，不管是以前还是现在 ，Nick 都只是为了流量而炒话题，甚至欺骗大家，所以并不认同他这个所谓的社会实验有什么意义。另外还有一些评论指出，虽然 Nick 的社会实验狠狠地揭露了现代人过度沉迷网络的问题，但这次的实验其实是再次污名化肥胖。当 Nick 故意把肥胖变成一种娱乐内容，种种失控行为反而会加剧社会对于肥胖者的偏见还有负面的评价。因此他们批评这样的实验虽然可以达到短期的流量还有吸引关注，但从长远来看可能会带来更多的负面影响。不过这边也还有一条支线，因为 Nick 并没有在影片当中解释自己到底是怎么瘦下来的，所以也有不少人怀疑这部影片的真实性，觉得 Nick 会不会是用 AI 换脸来拍影片。那为了澄清这些留言呢， Nick 在自己的抖音频道上面发了好几支的短影片，跳最近在抖音上面流行的舞，对于观众来喊话。但是这影片里面呢，也有很多观众表示 Nick 的声音感觉跟原本差很多，行为也看起来怪怪的，会不会是找了一个很像的替身，或者是预录的影片？ Nick 呢可能根本没有变瘦，之后又会跳出来说，我预判了你预判的预判 ，Three steps ahead。我们一开始看到这个新闻的时候，真的觉得超级震撼因为我们之前就算是听过这个超级大网红，也看过各种对他的评论还有批评，结果忽然那么短的时间内减重下来，中间呢还要不能够让任何人发现，还要一直忍受大家的留言跟嘲讽。那如果这件事情是真的他的用心跟努力真的是很让人佩服。另外，我们觉得这个所谓的实验之所以有意思呢，是因为 Nick 很熟悉网络环境的网友心态，知道有些人怀抱着恶意，想要在网络上面嘲笑跟攻击人，所以刻意给你想要的东西，失控卖丑让你嘲笑，最后再反过来打脸这些恶意，借此再次提醒大家不要随便相信网络上面的事情。但是话说回来，尽管这个实验具有一定的警示意义，但我们的态度还是比较悲观的。因为流量还有注意力的竞争已经成为了现代生活当中的重要组成，想要逃离已经是不太可能的事情了。Nick 想要警告大家不要盲目的追逐网红还有流量，但即便是这一场大局，对于很多人而言呢，可能也只是另外一场大型表演。潮流过去之后，也会被推着去追逐新的话题，不管是假资讯恶意留言，还是各种社会实验，恐怕只会越来越普遍。而老话一句我们能够做的好像也只有谨慎的看待我们接受的资讯，跟人互动的时候也尽量的维持善意，或许至少能够让现有的环境更好一些吧。
好的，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哦。最后也想问大家，你是怎么样看待Nikocado Avocado 的呢？觉得他很厉害哦，想要达成这个计划是很不容易的事情。B 不喜欢这样的做法哦，觉得被网红欺骗又没有社会价值，自己觉得他成本深哦，才有更多的大计划还没有被揭露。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。最后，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欢迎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Nikocado Avocado。此外呢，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网红始祖 Smosh 以及 Logan Paul。那么今天的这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，我们就明晚再见喽。Regardez la diffusion des Jeux Olympiques de Chongqing. Oui， 先使申办行动精彩5G HiNet 光时代指定方案，最高享 Hami Video 电视馆首年免费，精彩奥运大开眼界。